你有没有这样的疑惑啊？夫妻两个人共同养猫，你每天是喂吃喂喝，还得哄着猫，但是这只猫每天就爱往你爱人怀里钻，你是又羡慕又嫉妒。说到这儿啊，就得说说我家孩子，我每天是哄着吃哄着喝，还得给他零花钱，但是他就跟他妈妈特别的亲，只要每次见到他妈妈，就用他特有的小夹子音，妈妈我爱你。哎呦，看得我也是又羡慕又嫉妒。我一度怀疑啊，这是畏强心理，因为我从来不揍他，他妈会揍他。说偏差了，咱们言归正传，咱们来说一说猫咪在家到底更喜欢男主人还是女主人。首先要说啊，猫咪不仅能分得清男女，还会给它们贴上不同的标签。根据维也纳大学的科学研究啊，只要一只猫咪跟主人生活了半年以上，它就能精准地分清男主人与女主人。猫咪啊，对男主人啊，就像躺在大沙发上一样宽敞舒服，就爱在你怀里。至于女主人啊，那是行走的零食库，我喜欢罐罐、条条、肉肉、冻干，就找你。你可不知道，就找你要吃的这一瞬间，满眼的深情都是你。如果想让猫咪黏你啊，不需要争风吃醋，每天您就找上10分钟，我就陪你玩，给你点好吃的，你就把它放在猫抓板上。你可别想着我一直就要抱你，猫咪并不一定喜欢被你抱，轻轻的挠挠头，轻轻的挠挠背，它也舒服，你也开心。你就看这些专属互动啊，时间长了，它就把你跟开心舒服挂上了钩，自然而然呢，经常来找你。如果啊这样还不管用，你就试试反差技。比如你老公正在撸猫了，你大声的叫他过来剪指甲，让你老公把手伸出来，乖乖的配合你剪指甲，让猫咪知道啊，你才是家里的 No.1。说到底啊，猫咪其实就像是小朋友，我们不用纠结谁在家里是第一还是第二，您二位都是第一，毕竟有你们合在一起才是一个完整的家。